车子开过一大堆纸张，全洒在堤外道路上，还随着风不断飘来飘去。一旁经过骑士全看傻眼，原来前方这台蓝色货车突然掉下一个纸箱，被后车的轮胎压过，纸箱爆开，数张白花花的纸张飞散一地，还飞到一旁草皮以及对向车道。但这些可不是一般的纸张，竟然是马街医院的重要文件。像是这一张写着马街医院第一至第三级管制药品专用处方剂使用记录单，上头用药资料写得一清二楚，其他张恐怕也留有病患个资，就这样全部摊在阳光底下。有看到说有一些有是有到家里地址啊、手机电话，然后出生年月日、身份证字号，这些完完整整是绣在上面的。这个应该是他们的疏失吧，这在管理层面上有加强的空间。事发就在台北市大同区通和西街，上百份文件一路飞散到周美快速道路上，距离至少5公里，沿途司机都没有发现，一直到民众追上他提醒，司机才赶紧回报，医院也立刻派人前往现场警回。马街医院在台北市中山区跟新北市淡水区都有院区，医院会定期把病患的资料送往淡水院区，就是在这个送往的过程中，把大量的文件掉落了。对此，马街医院表示，这是合作的厂商在送资料时遇到瞬间强风，导致捆绑绳索断裂、纸箱破损、文件四散。面对疏失，医院已责成厂商检讨、加强绑绳以及调整帆布的包覆方式。不过，由于医院对要再送的药签数量不清楚，无法确定有没有全数捡回，是否还有遗漏的，因此请民众捡到的话交给警察，不要任意盗领。律师也表示，个资法不会处罚过失行为，因此如果医院不小心将个资外泄，不会背上刑责。但如果民众认为自己的个资受到侵害，仍可以向医院提民事求偿20000元以下。隐秘的个人资料摊在路边，就怕真的被有心人士捡到，遭到利用。民事新闻吴颖红、郭凯台北报道。